会60周年即算各种的车甲大家见面。我看见过去真侪当家康白，但是身体真健康，心情欢喜。看见教会伊个遮尔堂皇遮水，伫社区中做真侪款的工作，特别是方面牧师好的领导，实在是真感谢上帝。当方面牧师爱我伫即个60周年转来时，伊讲爱讲一寡回顾。后来我就用一礼拜时间写一篇稿，我就到教会1967年到1973年的牧会回顾，拢总7页。我有带50份来，大概有几位兄弟姊妹已经摕着。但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只有重点讲几项就好。我先来毕业的时是1967年，拄48年前，当时30岁，来到咱的教会牧会。咱的教会13号，但是这农村教会特色，亲像副座介有所讲，人情味真有，真疼传教者。将传教者当作天使共款。当时我来时，家己一个人，得到王长老、卫政长老、基政长老、分地长老，大招，当时大招就是因遮的人相当的照顾，兄弟姊妹非常的好，感觉我毋是厝外人，是住伫遮，是一个上帝国的大家庭共款。但有几项要紧的代志，就是我来到遮的时，我家己一个人来。有一人伫桃园一级卫生所咧做公共卫生护士甲助产士，但是我的20仔出世了后，伊才辞职到入教会，甲我团聚。拄来时，我看见。伊安尼，毋是做生新娘，伊迄款的料，那像带真袂惯势，我坦白讲，不是甲我完全相合。所以我就下决心，可能这条路较歹行，我就爱用学术的路来做。但是伊来时无偌久就受托，因为伊捌甲这个卫生处、省卫生处的人常常接触，所以爱伊伫遮做一个左山长，当时是左山市下乡，所以伊就遮开始挂一个牌伫教会做左山长。当时这件事我呢非常的困扰，有请教入教会这中级中会，当时陈老瑞就是也是左山师，但是伊开证明拢别人咧开，左山长是正式的省卫生处的左山长，后来。伫轮的中间，伊慢甲答应，然后就送一寡这个左山的这个，甲我脚踏车、听诊器，也是遐压价，各种的工具拢总来。迄个时阵遮有接生真侪的囡仔，中间算的，我甲我的牧师就讲你伫遮来先甲大家袂熟的，就是因为伊心脏开刀已经1年外久。身体了毋是真好势，袂当来。伊爱我代志请安。伊讲伊遮至少，伫做助产站5年久的中间，有接生过200个囡仔。中间有一位牧师，吴嘉丽牧师，也是我的学生啦吼，伊北神读册算我教着，伊就是伊接生的。可能中间若已经上45岁、46岁以上出世的囡仔，伫遮可能真侪拢是。牧师接生的，那咧是，我感觉这件事对咱的教会真有帮助，因为过去这个保守的乡村，真少人敢接近教会。我会记得我来，互我非常感动的一件事，因为我无照这个文章的顺序咧讲，就是当时老会友。有丧事，微信者绝对唔敢接触，也互抢着去刷着。结局丧事拢啥物人咧做？卫政长老、
王长老、昆地长老、千长老因遮人，哦，今仔文案就是啦吼，因遮人对一念开始，为政长老足甘心，王长足甘心，甲老姊妹招明一个老姊妹过生日，甲伊入念，我看了足感动，有那斗入念，看伊咧长官木，我有那斗长。 老的咧跟少年的感情会起，所以我一生第一遍跟观察，就是对因的脚步。所以这件事我感觉足感动。唔那咧是当时的人，你要摆葬的时阵，迄个墓地唔敢掘，我祈祷了就甲掘。唔那咧做土工兼看风水，方向就甲对了准。我讲好，我来做。所以这个代志，互我安尼真深的经验，我拢写伫文章的内底。 真注意的一件事，就是魏政长老拄来做团队时，有一日魏政长走来找我，先生，我下午袂食草，请你永暗来甲我做家庭礼拜。吼！我想讲，这款的课程谁人伊都无教咧，家己做家庭礼拜敢通？后来我想到一个世界一家亲哦，自然一家亲的理论的一个天主教新闻，也是科学家。 啊，古心学家有写一本足出名的册《回南面拢往内》哦，人的现象，伊就是生态学即 ecology 之父。因为人甲大自然一家亲的，牛嘛是咱的兄弟好，来甲做家己礼拜。但是我有甲魏政长讲你吼，来去请兽医，来看接牛，有咱照安尼是做，迄暗做家己礼拜，隔日牛就会食草。 所以，这件事我唔知影，基层长老也有印象啊。上注意的就是，当时因为做左三站，教会甲社会已经有接触了后，我看见有一日，因为这个教会头前这个工地，我进行一个水会，常常人来头底，不要紧，因若咧头底爱水不要紧，我这个社比较水。 但是有一日，早起我咧阿尾时阵，看到一个老兄弟，肩胛头，一个肩头，放伫这个低头挂伫这个肩头顶，行来到岛的门口，看到是一个入境，对是一个行咧。这款的经验，我感觉讲，嘿，世事同路因，唔能干来用一支嘴哦，用行动去接触人的家庭，替人接生。 人咱对教会有所影响，所以对是一个局中，这是一个真注意的经验。当时我无回算，教会中级所受的教育上悬的是昆山长老，昆山长老口才算是真好。当时伊已经搬到高雄，我当时的中级我伫遮念难听，长老什么人？吴园长老、魏正长老、伊千长老。 甲分地长老，三个住伫会客，一个住伫这个。执事9位，吴顺章执事，捌事长老，吴文安执事，陈老吕执事，蔡大桥执事，施礼经执事，洪环执事，甲简天元执事，李玉执事，黄某丹执事。所以会客村有3位，丢了有3位，这个甲这个。 会客要招明3位，会客3位，拢总都是教育执事。因是我足好的同工，区牧师讲了唔对，因有种什么，我就通食什么。哦，我食芦笋食足济，金蕉嘛食更较济。我真爱食金蕉，一边拢食咧规皮。食第一隻金蕉的时代，就是伫咱的教会。我要佮讲一项真趣味的代志。 有一日，洪环执事来找我，牧师，我安尼身体欠安尼感冒的款，是毋是你通倒一杯茶，一杯滚水互我？我讲好，真简单，就坐伫遐，你替我祈祷，祈祷了。祈祷了时阵，伊怎啊将迄杯水啉落？我讲你是安那？祈祷了，你啉一杯水。伊讲这祈祷水吼，感冒第有效，唔免食药，过阵年拢好去。 唔拿那些有一遍，启中要订婚的时，伊来找我，先生，迄时我已经做牧师了吼，做牧师
心袂平安，起重安尼，也咧读册中间，啊咧评分刚好，但是手看一本标字圣经，如果你这话祈祷，啊，就摆伫头前，祈祷了，祈祷了时圣经显开，哦，这是占卜的一个手续。圣经显开了，伊手甲记落去，你刚才记到这一章，伊个约翰福音书第4章。耶稣去树加城，甲撒玛利亚的妇人谈道。这章是讲了记到迄个4章18节，讲你捌有无的丈夫，但是伊这章读了心袂平安啦。啊，先生啊，牧师啊，这袂平安的，这甘苦。哦，因为这个撒玛利亚的妇人捌有无的丈夫啊，最后这个婚姻无去，婚姻无去了后来我读到毕业，我想办法，为读到毕业，我已经。到伫台湾新南做讲师，就想办法回到台湾新南医继续读册做牧师。若无，伊根本无做牧师的机会。台湾新南医无要甲收。所以这个过去代志，做一个回想实在是足趣味。当一寡学这项袂当袂记的代志，就是昆山顶的时代。咱知影20世纪。60年代甲70年代，因为台湾人会勤劳打拼，甲各种的这个社会的情况会无共款，台湾经济起飞。迄个时阵，吴进是先生讲，金朝大王，吴进随甲作务站长了，因的贡献是非常大。外销日本的金蕉，世界第一。当然，日本人爱食台湾金蕉，有伊的原因，有一份感情，所以台湾金蕉日本人食了特别好食。迄个时阵，蒋经国这位独裁者看袂惯，就想办法用一个理由，讲因送金碗予官员，安尼袂得啦。嘛送一块予蒋经国呢，伊退去，就安尼死家己也去关。所以。昆山顶路受咱孙教会，实在是心情艰苦，大家兄弟姊妹真艰苦，特别是带教。后来阮为着伊迫切祈祷，昆山顶路嘛，捌对家业写批予我。我安尼要来时，一直找遐个批找，但是遐个批我还老咧，毋知到底要搁寄互伊看。有迄个顺利家业寄来批，就是安尼是。改在上帝听阮的祈祷，伊出来了后，上帝祝福伊。互昆山顶路毋但伫事业方面有进展，到今仔为止，不管伊的囝儿孙非常出色。我到伫美国来到教会时，到伫湾区伊囝婿所在的教会，嘛受属于这长老娘所做的教材，伊的囝儿真晓读册，伊的孙啊，包括敬田，我想是真优秀的一个家庭。所以上帝祝福就要教会，昆山顶的受难。不过是去读研究所的尔，为加一人生真要紧的经验，如此如意。有一件事也互我永远无袂记，是杨先兄招聘杨先兄偏后岩的代志。当时我拄入来教会1年久左右，还袂做牧师，牧师娘也袂伫遮设座山站，伊伫即个高雄信义会基督教病院做护士长。迄个时阵，有一位对挪威来的即个孔科利亚 Church， 就是咱教人做即个协力公会的牧师，叫做 Dr. Yogas， 毕加士医生，又引进一台即个真先进的高60，专门伫即个放射线伫即个重力，肿瘤放射肿瘤的迄个技术。杨先生，伊破病的时阵一直拖到。癌症末期啊！我看真艰苦，癌根本就无法度通做偏后人，最后因晓一个意义。我拜托Dr. Yogas，通过我的查某人，后来免费甲伊电疗，电疗中间真艰苦。当然啦，癌症的人当时是拢真艰苦，这无会讲。结局电疗开病了后，伊无爱去，无爱去了后。病情恶化，就转来厝。到底差不多是无望的时阵，伫弥留状态，
我感觉这件事吼，咱基督徒绝对唔通做，就是传统的拼听。台湾人一个足歹习惯，按说讲袂好的孙病医转来，医生宣布无希望的孙就甲拼听，正听男的愈讲，查甫细细了叫做寿终正寝，查某叫做寿终未尽，哦，这是咱的这个歹习惯。结局良心兄伫教练，我们拼听，我随甲看。但是伊都要袂过身啊，拼听，哦，时好时歹，所以伫遐咧安尼真痛苦中间，我看啊实在是挡袂牢。确实是都要袂过身，甲拼听，我看做着真礼拜。我看伊的囡仔老伫遮，看这个印象也无，哦，最后过身。所以我足反对台湾人的拼听。该在即摆已经有即个叫做 hospice care 安宁照护、安宁疗护，即款的病房设定，互人安尼出世有尊严，佮在过往的时过往了真有尊严。台湾第一个安宁病房的设定就是马偕病院，咱的教会马偕病院。马偕病院第一设定即个安宁病房医生，后来伊有来新安医。读册咱做牧师，张宏医师也是我的学生。台湾第一好就是伫咱马偕病院安宁病房，所以安宁病房的设置吼，帮咱足济人。还有一件代志，我伫遮也要提醒，咱除了有一个准备，这个黄俊先生准备东安遐的老爸，我做牧师的时阵，忽然间。东安遐走来找我，透早6点，伊讲牧师，阮是大人，已经拼听，咱知影吼，就是迄个弥留状态前了。你赶紧来替阮祈祷，我就赶去。我即个看，拼听伫遐无当紧，所谓寿衣拢穿好啊，寿衣、布鞋，盖一个红色的十字架，佮滴一点无啊。我讲准备面要红讲，喘气虽讲是喙拢总安尼，因为脱水现象拢总有的，拄还袂死去啊！你甲拼较大只，所以我就赶紧叫牧师叫我的查某人，讲你赶紧摕迄压镜，甲即个听诊器来，伊去听咧看，昨暝伊讲准备要有救，那照伊的即个护理经验，准备要有救。爱甲救，要安救？我随叫东海啊，讲你甲当做拼听，特别过往的啦，无想听的，然后即个妹甲遐讲要有救。即使阮若甲帮咱，互伊会好，你欢喜无？伊讲无可能啊！你红山病都毋收，去规互伊安尼，去急诊人嘛毋收。你若认为讲会使，不要紧，你甲做看卖。我就随时拍电话，添咱就是，迄时也袂做长了，伊也真好，赶紧摕葡萄糖来调这天地去中心浆，所以准备最后会活着，添咱长了会讲。后来阮就陆师傅已经到注这个静脉注射，就甲注落去，中心浆套伫迄个葡萄糖内面，甲调天地去。都无半点钟嘞，就开始会嗨，刷落去，叮当了就爬起来甲踩，讲伊要坐咧，伫遐小便足济，叶雨伞边也拢伊是即个叶雨伞的边吼，查甫人一款年老用伊即个叶雨伞边，所以暗暝去病医小便拢总出来了，就真快活，但是身体足虚弱。第一句话甲东海也讲，东海，我都要会死咧，你来我穿这款衫。后来我甲讲，你爱感谢上帝啦，你有对死过啊。所以咱教会有一个亲像耶稣同款，把对死跟我的人大人就是准备。但真侪回报，实在是讲袂了。无论如何，感谢上帝。互咱的教会已经一架子，台湾人的1世纪是一架子，引起电工电机，电工就是改变电无记电信定位，电机就是注定能够甚至无卫生死害，斗的60架子
是咱的1世纪。西洋人1世纪100档，台湾1世纪是60档。今年也是台湾基督教会150周年释教的纪念，意义足大。咱这间教会充满正心，充满合作，唯有永志，大家无容非常的勤劳。我只无会到伫1973年，不过这中间我会感谢咱的教会。今仔日的我，若无咱教会，互我一个好的基础甲时间，我无这款的成就。我而且牧会第4年就受第3年做牧师了后，受台南城院长萧清芬院长的鼓励，爱我去当时拄开始，为着新教员的培养，叫做东南亚新研究所，伫 Southeast Asia Graduate School of Theology。我就伫遐选亚洲宗教读硕士学位，2年完成这个学位，了后就伫台南城医检课做检验讲师。1972年、73年，后来我的母校台湾北部台湾城医也请我去，伫迄年有那做检验讲师1档，然后受正式聘，伫1973年离开教会了后。我就一直从事新教教育工作，25档，所以我伫台湾新医伫遐工作到60岁，25年满25年，拄咧1998年，我的变数到2000年哦，我就随时离开。离开了，因为台北市一间教会帮助生意足大，所以伫人生上的缘故，我伫遐有牧会7档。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因为我也是教这关系，我袂使放弃我的学识，就同时伫辅仁大学伫遐做兼任教授7档，然后伫这个东海大学留院做兼任教授，到宗教研究所伫遐5年，后来受咱的这个教会大学聘伫遐做一个讲座教授，所以现在是中英大学嘅这个台湾研究所。嘅这个讲座教授，教宗教史，加基是教这个台湾宗教史，加基教世界宗教史。所以，今仔日我会当从事教育的工作，我永远无会记咧咱基督教会破坏温情甲支持。毋然的是，我永远伫阿扁做总统的时阵，做市长的时阵，我参与台北市文化局的文化委员，当时的副市长陈淑燕。来主持，我伫遐留院参这个台北市的这个文化局的救济工作，过来国家教育部，我也有这个机会伫遮。